那个前天那个真的太夸张。哦，对，你前几天在逃考车哦。It ain't a gun if it don't weigh at least 100 pounds。那是爆炸式。贾藤胡寿 ，FB 之灾。哪里有贾藤胡寿？哦，那个。嗯。就这任务的名字总是英文。炼狱狼蛛。名字没了。哇，这消团超多的哦。消团再多几点。哦，这个假藤木兽。哎呦，爆！是友善的藤木兽。我听懂了。我怎么了？因为我看你标记那什么个人空降舱。我想这是什么东西？哦，我飞下来的地方。你知道，你下来的那个。就是你来的地方。把他眼睛打爆，看毙！哦，炼狱狼蛛哦，哦，超多那个人，你歪歪也才124，哈哈，走这么快？他很着急，看，可以啦，嘣！他看我！哎呦，瞬移！他看我，还在这。你说我上不去啊？哎、欸，有那个有爆炸群来了。我绕圈圈，我绕圈圈。哇，他走捷径啊，没水准啊！呜呼！我。对啊，屁股狂伤啊！然后这手就丢斧头，丢斧头。跑去哪啊？啊，我怎么是这个？哦，他用炸弹的，他是炸弹的，不是斧头的。哦，我没选好斧头啊。对，你切换掉了，他预设是斧头，没事。然后他呢？有一直有标吗？跑！那个自爆群来喽！有看到了。哎、欸，小心！哎、欸，突然间，哦！被吓死！从另外一边爬去了，在下面，我上不去了。哦，好，看到了。哎，我找到路上了。他怎么能上去了？来绕圈圈啊！三，然后下来，下来，跑最强，跑最强。有了。耶！哦，一直。刚刚游戏宕机。这个下面，这下面，哇，我下面。下面吗？没错。有没有看到？哇！哎、欸，你怎么掉下去？哎呦，大颗，是大黄金。大黄金。刚刚看他很久了。真的、哦。来了，爆炸群来了。bang， 因为我刚刚打开了 Pokemon Go， 然后游戏就宕机了。对，是这样。然后说什么超能力社群日快结束啦、啊，赶快抓一抓。下一只在我这哦。好，好，小，我过去的。哎呀，按错了，拿错枪。一只，什么？有史蒂夫，你戴夫？叫史蒂夫吗？戴夫来了！史蒂夫有他，
没有，不会搏击。敬畏也是史蒂夫吗？也是，都是史蒂夫。好朋友都叫史蒂夫啊。做四波吧，做四波吧，做四波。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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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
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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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
可以的。上得去吗？不行。跳团。Okay. 好。后面还有一桌。我们要的是化石。哇，下团满了。谁啦？史蒂夫咬我哦！有人史蒂夫倒了，想成为史蒂夫的史蒂夫，有人史蒂夫倒了，被爆炸，你不配当史蒂夫，爆炸太疼了。对，化石比较难呐、啊。对啊，没有看到，有看到我都拿了，到现在还没拿到啊。哦，这边还有土可以挖。哪里？那个心脏，虫卵的，再往内部走。井底吗？井底啊，我在这边等。这里吗？也可以先打你，咋看？咚咚，咚咚，绕一圈，咚咚，咚。好快哦，好慢哦。对啊，这边好难逃哦。嗯，最下面吧，打了之后来最下面打吧。嗯哼，哦，可以耶，不错不错。来了，爆炸群喽！卡在掉。哦，史蒂夫。史蒂夫爆炸了。这里那个还有消团啊。好。啊！哎，为什么？注意啊！后面，史蒂夫。哦。库里帕。哦。小心哦！他还在追你啊！到底要爆了没啊？我好想一直看着不打哦。打野，好笑。到最下面哦，到最下面打哦。好，我引下来。麒麟骑来了，我要直接追你们哦。虎视眈眈哦，喷谁？喷繁星？怎么是喷我？我是最不该喷的人啊、哦！那请问我跑到最上面要怎么办？就跳下来。啊哈哈哈！哦，他干嘛？他暴走？我有放一些平台。相信够苗条了。哦，没有。我最近是比较多。我看到他。可以可以可以，没消耗护盾而已。啊哈！我都最近吃很多蔬菜水果了，还是追我？蔬菜水果？你需要吃番茄？有啊，我也很爱吃番茄的、啊。屁股露出来了，臭番茄！番茄很好吃，很好吃啊，只臭了一点而已。对，就是不要打我就好了。换对象啦，换对象啦！哦呦，你怎么会在这个路上放气泡啦？哎呦，气泡那是感应式地雷，你跳过就没事了。屁啦！爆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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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工程师啊，那是感应怪物，它会爆。哦，人不会吗？那走经过会爆，为什么？因为它跟你靠太近了。我是怪物吗？哇、哦！什么？不是吧？巨爆！
哪里？这上面是下面。下面，下面，下面。哦，啊，没有，在我脚下。对对，繁星先救。来了，来了，来了，快到了，快到了。拜拜。那个，那个，我们往上走，先走远一点。boss 速度比较快。跳跳跳弯啊，跳弯啊。开玩笑，看他追谁，其他人可以。boss 先 ，boss 先 ，boss 先。还是我，还是我，还是我，还是我。他快死，他快死。要干掉，干掉，干掉！碎碎碎碎！我这些小小子。来了，来了，来了。不是吧？开玩笑哎、欸。是谁？不是我，我去救人。小心啊，你那个我、哦、危险哦。是，我喜欢危险。我在平台，我在下面的平台哦。我知道。不好跳。哪是下面？你在？波波，记得换位置，你那里会不会关哦？啊！你可以直接钻，钻走，钻走。哦，还有他追我，还有他追我。我在烧他屁股，我在烧他屁股。啊！我去，我去。哦，你怎么死了？我这里没路。核爆的。不要来！有飞，有飞那个、哦、有苍蝇哦。啊！这里是死路。呀，他巨棒已经快死了，你们可以打一下。好，小心啊，波波，推推点，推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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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推。他出现那个黄色的粒子，比较棒。哦，好烦哦！哇哦，好可怜，被关厕所。我太胖了，差点就可以走了。妈妈喂你喂的太好了哈，莫口气，化石一个，化石也太少了吧，都没了。莫口气，莫口气。对啊，其实这边还有一个路啊。那补给都吃了吗？我还没，知道啊、你吃你吃你吃，我用我还真用不到到、啊。我们都还没吃啊，就是有吃到可以往那里走。刚刚那里我背后就是那个，哇、哦，这么快。啊要哇哇的！哦，你怎么？我跳，我不小心跳下来。天哪，包，没事。你怎么了，包？我死掉了。后包，你在这是学谁呀、啊？嗯，你复活啦！好烦哎！好烦呢、欸，好烦、欸，还是要叫你后心。哦，刚刚我死的那边就是那个还没挖的，有人多吃，就回去。没关系，我不吃。你怎么了？有人吃两份。哦，怎么那么胖？谁？谁？是不是包？你偷吃？不是我。你就吃一个，对，之前有人在带风箱啊，我只吃一份啊，会不会是我、啊？我是最不需要的、欸，可是我，嗯，是感觉我，嗯，弹药一定是最多的，刚下来就吃了一份而已啊，我第二份，嗯、我没有再下去吃一份。啊，我有这里有这里有这里有，对，没关系，哎，投投投，哎、欸，没事，打了 ，light， 耶、yeah ，这很可怕、啊，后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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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干嘛干嘛？耶、yeah ！冷静啊！这让我想到之前，就是因为我没有吃到麦当劳，然后就特地为了去买了一份。假的？那个、啊，那小时候的事情。少台一直在等着大家哦。不打他会打我们吗？是不会啊。太靠近好像会吗？那边没有东西吧？哪里啊？就扫塔分，这边都是满满的化石。现在好动啊！爆爆爆！啊，扫塔醒了，太靠近会那个。扫塔被炸死。推我。把扫塔打爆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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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三个画质。有了。哦耶，按下去。赶走，赶走，赶走，赶走。棒棒。准，赶走，先准。Sending in the drop pod, starting the countdown. This is it, team. Do us proud. 哦，我们很棒，我们非常棒。那这个人走不会有事啊。他是怪物才会啊，嗯，那我刚会爆，就是他 boss 离你太靠近了哦。波波挖这里，开挖开挖，哦，不是叫挖那个，标记，哇，不要让他过热哦，那个砖头，对，然后要偏下一点，偏下偏下，嘿嘿嘿，人生总会有低潮期，不过比较偏左哎。不用你偏正下就好。啊！没有，可以自己往空降舱那里走就对了。这边直直走，这边直直走就好。嗯。哦。挖起来。我杀鸟来了，哎呀，有漏洞！哎，你前面还有人？不是不是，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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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蚊子哦，有蚊子！会抓人刀，会抓人刀！那抓谁？没抓没抓。哦，后面有爆！快跑快跑快跑！这！别酸了！在左边，大王在左边。还不能进，好，要来要来，小心爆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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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还有一段时间。啊！你怎么不过来啊？你又在那边，我有护盾呢。那我这边也照得到啊。哦。我们要爆喽！里面有很多爆哦。来了来了，茉莉来了，茉莉来了。茉莉终于来了。哦，好混乱！小心小心，自爆自爆自爆！快快快，波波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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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撤离区域！爆波波波波！进来了啦！我再给你一个温暖的抱抱！有，感觉到了。其实我就知道你最爱我了。并没有。好。哎，有，你可以排在我的最爱名单里面。的最后一名吗？第68名，我们就想第69名。我要第69。好，好就知道你要。哎呀，69名不错啊。我是六九。我们刚刚玩错关卡。在玩 Bobo 的，忽然间忘了。没关系啊，没关系啊，他是第69名啊。我是第69名，没关系、啊。我们是一样的关卡了。我知道你刚刚那个是用心良苦，我看得出来，你知道吗？就是先玩那一关，然后之后就是玩我这关。嗯，对。而且这个我们刚好大家都同一关啊，真棒！闹鬼东西哦。闹鬼很恐怖哎。有这三星。我知道闹鬼吗？闹鬼不知道啊。还会有一个幽灵怪物。好。你离他太远就会死掉，所以你要贴着他。好，你知道鬼抓人吗？等下换你当鬼。鬼抓人。好，等下当鬼。对。换你要去抓怪物。他就是要轮流当鬼，你要靠近他，然后变成鬼。啊，我可以说红灯吗？红灯他会不能抓我吗？然后你要在一分钟之内，然后再碰到别人。哦，他摸到你，你自己你会自动抢成绿灯。对，他摸到我成绿灯，对吧？会自己抢绿灯。你玩过闪电布丁吗？有啊，闪电布丁有，很刺激、欸。后来想就觉得做坏的游戏啊。对啊，你还是很做坏。布丁。
对啊，自己喊的。直接闪电你。妈，我小时候还玩过一个叫自由灯的。自由灯怎样？自己可以喊绿灯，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他就自己在那边喊，啊鬼又拿抓到，靠！然后最好笑是当鬼的人说：“好啦，像不行，在旁边守人家。”我说：“好，就不要守，就自己在旁边守。”不要守。对。就在旁边等到上课。啊！你也太执着了。哎、欸，波波波波，鬼出现了！波波，哪里哪里？后面要标标一下鬼，鬼可以标吗？可以啊，不能标，可以吗？呀、哦，位置很低。哦波波，快去当鬼！有啊，你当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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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哎哎，你没当哎、欸，你当鬼、欸、怎么这样子？他鬼是啊，他鬼是选一个人不是吗？我记得是选一个人啊，可是通常靠近他会选你啊。哎、欸，对呀、啊。哎、欸，没有爆，没有爆，看来是我，看来是我，没事哎、欸，不是、欸，他不是，不是干嘛啦？哇，换你当鬼，该走该走，那巧克力当鬼该走。巧克力当鬼，我是鬼，我是鬼，我会紧紧贴着你的包包，小心黑鬼。那鬼是打不死的啊，他会一直追你。追你到天涯，你死了就换人了。追你到天涯海角海枯石烂，物换星移，太阳从东边升起，太阳从西边落下。你到底背了多久？苦背十年，就为了这一刻。对对对对对。这是身为第69名的骄傲啊！有，经过你刚刚那样一说，69非常的确定就是你了。哎，同屋，哎，同屋都他撞到人，他撞到他87。哎、欸，不要笑人家哦！我跟你讲，下一秒就被抓走了。对啊。我们一个莫林斯都没看到。有这边有。哦，这边也有。嘿嘿嘿嘿，还有，哎，抓抓抓抓，这边。波波怎么在挖？你挖？哇！哭啊！啊哈哈！花花花，前面有花，前面有花。鲜花，花花，我有看到那里吗？哪里？可以挖挖的地方。都挖掉了。来了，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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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哟！灯挖开了，灯灯灯。天哪！巧克力，我已经走了。路还蛮多的。哎，史蒂夫，史蒂夫。找一下路吗？我也是随便走一条吧。哇，我摸错了，气死！把我的史蒂夫杀 了，拜托！你怎么可以这样子？有点难，有点难杀。他至少可以陪着你5分钟啊，等你 CD 好。可是他死掉了，他真的死掉了。哎、欸，没有哎、欸。没死啊！做一个敬畏。对，我们不能，我们要爱心，要责任心，养了就要照顾到他死去为止，或是直接让他死去。直接让他死去。波波，下面，下面，下面，他来了，有洞可以走。我看到了，看到了，赶快来哦！他来了，他来了！我快，快，快挖！哇！我快，快，波波快！走，快 ！Oh my god！ 快！我突然发现配色好像天线宝宝、哦，什么东西？它的颜色除了蓝色以外啊，红。这里有，这里快！快 ！Molly，Molly 走快一点，还要走比鬼快。Get ready, team.需要 lighter， 好来了，太满了。
有莫林。就走过来的不是他，而是鬼。而是鬼呀、啊！绝对是鬼啊！那个震动，好大好大好大！我们超多虫子在干嘛？白痴哦！我的天！要求好恐怖哦！波波慢出来了，波波。刚刚那超可怕的那个虫子，挖开了，他挖开了。在哪？不要问，我知道刚刚起码三四十只被加兽。好整，又有。需要吃个草吗？可以挖的吗？哎、欸，这个。那里有小团，下面有洞。波波快挖，波波上啊！快来了。哦耶！哦，又有小只，有小只的，好多只，好多只。看一下啊，这里上面有那个小团。过来了。嗯。这挖的也太方了吧？怎么办？太方了这样。有，走。快跑啊！我继续往下走，继续走，我们打带跑啊！嗯？还想要走捷径呢？哦，超级大洞洞！这里。哦。没有，安静了。哦，大洞。有魔力，先等一下魔力。满花，哦，快到，这个可能就要四处飞来飞去看了。幽灵虫虫，哪里喷的、啊？哦，这个，滚滚，臭滚滚，滚滚来，啊，怎么刚好没子弹？他、啊、好恶心哦！反正我看有没有线可以弄到上面去。你看哪里都行。那波波有叫补给哦。好。那、啊、这个就可以先飞来飞去看看有没有吧。哎，小心！哦，好，没中，可恶。啊！为你而叫，然后你又走了。啊？好啊。我有子弹啊。你刚说你没子弹了，换弹，他说换弹，你说怎么刚好没子弹？换弹跟没子弹都差不多。我的天哪、啊，没事，难怪是第69名，后宫佳丽69，你是有莫林石？我是69大魔王，所以我标那个附近有莫林哦。你标的那附近，好，你吧，头上，刚刚有看到。我的公傻。啊，我。你打了皮。被抓吗？哦，哎、欸，我漂浮好险哦。OK， 没事。谁在咬我啦？你回头看啊，欸、有点远，我放不到。平台，哎呦 ，OK， 啊。嗨，我们现在就缺莫林石了。好的啦，你们那边有看到吗？我听到鬼声啦、啊、好大声哦、喔！我的天啊，22个，波波、包、文豪，摔死！我们都有看到。来这边，波波来吃糖，然后上去。哦，补给箱还有一个没吃。我以为我跑得过去、啊。你没有，阿妈企业都这样。阿妈企业啦。嗯，就缺一些莫林啊。对啊，这里感觉不知道走哪。
都多绕绕看。我们走很上面了、欸，底下好像有一个洞哎、欸。我们剩下的上面好像也有一个洞。波波，你那里是不是有路啊？哦，他们波波那边只有那个鬼而已啊，鬼而已。够了，不要再过了。咚咚咚咚！哦，你的 come on， 你为什么要自己自杀？我按到 C4 啊！天哪！你走过去，然后自己按 C4。等一下，你这里鬼在炸啊！这后面完了、啊、完了完了！我恨你，鹏哦！不要恨我，他现在追我。我已经死了，我救你。然后我以为在下面，一转头就是他，太难过，心都碎了。他不可。有正序哦，应该看看要走哪。我好累啊！不要去救你。我在找路，找不到路。够了哦。OK， 我低调一点。伤心。真心换绝情。没事。难怪你只能69名。路路在哪？这里有一条，可是好像走过。波波，你挖一下这一面墙。好，前面这一面吗？对，这是走过路。对你往下挖，追谁啊？还叫他好像改追杰瑞哦、喔，是吗？嗯，我应该要走上面的、啊，因为我们刚刚是走从最下面掉下来了，这应该是那一条轨道喽。对啊，就是我们上面那里啊，追上面吗？而且哎、欸，这里还有莫林斯啊，我看到。按摩我有。都跨掉了、欸、我这边有莫林石，我这边有莫林石。对对，那个下面那条也有。我下面这条有。那边。挖一挖就可以走了。对啊，是追杰瑞哦。好。嗯。过26。286，还差十。十几个。莫林先架过去啊。好。等一下，等。哎、欸，够了，这边我也有。看到，好了，可以叫了。茉莉现在谁呢？你们放完就跟我们讲。我在最下面，好，你可以用了。可以叫。谁？够啦。我要好了。我说够了，没问题。我这里还有很多其他的矿。哦，什么东西？哦。我这边好多那个特殊矿哦。对啊。来了，马上挖起来。我先继续绕好了，把他的追。有哎、欸，嗯，超多。哇！哇！哎，也太远，太高了吧？很高。波波交给你了。Follow me。有。Drop pod has arrived. The mule has been called back. 哇！波波这200公尺，可以啊。先挖。哦，你们挖出来就可以先用走。鬼还在追我，你先走。正蟹不能走就挖。好。然后走，往上走。嗯，其实还是得挖这里哦。
花。等一下，我按到 C4 了。那你，啊，看你下面也是有路走啊。哪里？我这。你觉得可以走这里？这里可以走一段路。有看到我吗？哦。哦，你后面有爆狙，那不然你就直接往那里挖，我这里按 Ctrl 伯伯后退。有，等等，现在这里很多怪，看一下哦，跑出，我刚刚已经走到你旁边了，啊，最棒。来，跟着救你的人一起走。来，你们先走，他来救我。那大只的一直在咬我啊！来，直接走，波波来哦！来，不用恋战，走。来了，这里可以爬到很高啦，爬上去之后再挖。好，比较近。反正我会被气死。会，你最棒。跟着路标。继续跟路标。啊！没有。我来。快走，跟着路标波，你先走。走。没事，怎么会是出这只啊？天啊！不能走就再挖，可以走就走。不走了。没有，你就走到这里，然后挖，直接往上挖。往左上。嗯。有了。哔！这要挖上去哦，不然不好跳。有，你很棒。有。张子有吗？哦。天哪，你们有跟到我有看到路吗？没有。可以，完全可以。走。完美，所以。哎呀，有哨塔，那边有哨塔。找不到对口，怎么办？把斧头带回家。哦。天哪，我心好累哦。没事啊，你的心不累。心累。地面起。这是在考验你是否路痴。那肯定是啊。你要挖上啊。你在玩什么？喵啊花上吧。这么快？哎呦，我的胡子啊！哇，就是没有真闹鬼。武器的就。好像是要就一定要那个空白的去弄，因为他第二个好像也会给好的。哦，我差几关？三关。今天应该玩不完。没关系，我们还有下一次。还好，我们还有永远的下一次，还有永远的下一次。喵啊，好猛！锻造个胡子，嘿。他那个不锻造的话，还会留着吗？永久留着，会吧？会留着吗？
所以你如果拿到一些没有用的，就会一直累积一大堆。好，没关系，我就是乞丐，我喜欢收集。怎么都是乞丐的部分？不然要怎么？好，我是流氓。可以。矿罗 WC 行啊，那我要去，我是要大写的 WC， 没有啊？怎样？怎么大写的 WC？ 我要蹲着的大 WC 大 C， 哎咻啊，就。哎咻！再敲一个，大茶壶。看有没有机会再遇到那个任务事件。对啊，好好奇哦。波波不在，还在尿。玩家哦，可以先走。好，拿到了，他一个人在里面，我就把出口给锁起来。我有点卡卡，你卡卡，游戏有点卡卡。应该还好。难道我们今天是轮流肋骨之术？哇，对。繁星卡完 ，Zeri 卡 ，Zeri 卡完 ，Bobo 卡 ，Bobo 卡完，关台休息。下次换你了。趁他卡之前，赶快先休息。真的，我求求我啦 ！OK， 上。逛着哦，花花，感觉我们速度也比较快啦。这是氦气的力量。不行，不见了，把他最后往上啊，然后就掉下来，不是吗？没有，那让他出来啊！没有没有没有，真的，我上次就是挂网挂到这样子。真的，哎呦，这样好像可以。对啊，砖头攻他超容易的，浪费了一堆平台哦。你看，哇，这好多层起司，我的天啊！吃松饼。走。哦，他一定是上，他是大打 WC。对啊。有有有，这里。我听到开门的声音了。然后等下说这是什么？他说起司蛋糕。哎、欸、啊！你们都去了？谁跟你去了？进去关卡啦、啊！哇。你有没有看到很多层？多会吧，很多层。对啊，人呢？你们把我关起来。我在一个很黄的地方、欸，哎，不晓得为什么，你也是吗？我也是。哎，后面有虫虫，很多小虫虫。哇哇哇哇哇！好，这样不是好的好的矿工。我请你吃松饼呢、欸，波波。有我有看到。哇，好好吃哦！身为第六十九名，我能被主人这样宠幸，我真的太开心。不是，那是吃剩的。好吧。六十九名的待遇，只有这只有剩下了。哇，这什么？这什么？超屌哦！哎、欸，你们快来看，超酷的！欸、快！正方的洞。对啊，好正哎、欸！哎、欸，你按那个 tape 看，超酷的。我看什么？哦，那个啊，空降舱，空降舱，白痴哦。我还在那边，呜、欸哦！可他也太方了吧，之前没有那么方。哎、欸，电池。哦，真的、啊？哎、欸，小胖哦。哦。哎，有东西，有看到那个货了。嗯嗯。在哪里？怎么下去啊？这边吧，走这边啊！你在想什么？木槽，有木槽。天哪、啊，波，你怎么了？哎呦！怎么了？你怎么会没看到？
波，哎呦，电池还需要电池，戳你眼睛，戳你眼睛，有没有打？我看到，我看到电池了，哪里？在对面是不是？没有，我已经拿，我拿，我拿，我拿。好，阿姆超怎么这样子？没子弹，哦，换子弹，然后被误会。可以来领喽，赖他，悄悄悄，悄悄悄，赖他。好危险哦！哦，都是矿吗？好多矿哦！克制设计，克制设计，克制设计，克制设计啊！有人下去了，我被挤下去。哇，你没死哎、欸！哇，你怎么没死？我被茉莉挤下去啊！我死了。哎呦，我怎么没踩到？哎、欸，底下底下，哇，这个洞，哎、欸，这个好酷哦！这个这边，现在这是怎样了？怎么玩啦？你在玩什么、啊？我们后面有糖果。糖果，糖果，糖果，糖果。宝宝分我一半，宝宝分我一半，宝宝你把糖都吃。哇！哎、欸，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我以为我牵到线了。哦，耍帅是不是？哇，对面那边好可怕。对面有两个正确哦。我以为我牵着线，我要打 B U 快速过去的。哎、欸，怎么玩啊？怎么有一点快？我先救，我先救。耶、yeah! ！对面那个怎么玩、啊？哇！白痴哦、喔！好。哦，你要掉吗？没有，那个一个突然从我旁边大叫的蜘蛛。老公，有一个，欢迎一起来。Watch your fire, moron! Watch your fire!我看一下，角度太陡，这里也有。哦，小蜘蛛，哇，好多只！哎，藤壶，藤壶，藤壶，那个包包包包包，你在哪？在哪？你啦，你被藤壶抓、啊，不是我啦！原来是我啊！有两只，我你是误会了什么？两只，两只打了。我会说，我被抓了，我被抓了，我被抓了。小只的，我的妈！小只没办法。一个正确打哦，我看一下。架起来。哎，杰瑞，你们看怎么下来？看牵线还是挖洞？牵很难牵。我挑战你的挖洞技巧。哇！你是怎么了？我在这边拯救矿罗。啊，这超多小蜘蛛的。有一大堆啊！摸不到，摸不到，我又摸不到史蒂夫。等一下，等一下。啊，这边有正确，就是那个。对，我在打。你们都在那。有一点孤单，没事，孤单，你还是来找我。那你们用那里，我去更下面。听到一堆虫虫声音。哇，白痴！你有看到我这边线？对对对。哎，在干嘛？等一下啊，我就在。想用那一只矿螺。等一下，等一下，不要急，不要急，不要急，慢慢来，慢慢来，慢慢来。切，虫而已，游戏虫而已。没事没事，波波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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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波波来。我来了。波波这边臭。看不到线。哦，臭。哎、欸。有这我可以救，这我可以救。不，你听我解释。我画面突然很像从生存模式切成观察模式，变回生存模式。
你懂那松？你是被那个虫虫抓吗？还是什么？没有没有没有，我好像就是突然被卡在那个建筑物里面。不是，我刚好就在这，刚好一起来救这个矿螺。好哇、哦，一定是老天爷命运的安排。对。OK。我只是不知道怎么上去而已。你像那……可以啦，这边来来，这里。哦耶！这不是，就是叫我下来陪你的。温暖。哦，我刚才只脚交流，我就去哪？这我装进去了，还应该还缺。哎呀，下去。上面。它下面其实脚还有多，蛮多的。抓上去就是嘛。哎，怎么那么多？包包包包，掉线掉线，包掉线掉线，去勾线。线上游下，别忘了。哎，我被抓到！打到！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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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白痴，你都忘记。干什么？干什么？想偷我的脚？我哪有偷？哎，这有三只哎、欸。下面还有一只脚、啊，那里。不是还有一只矿螺，总共有三只。对啊。上面那只有救吗？还没，那还没。僵化两只而已。他在求救。那边好像少一根脚。嘟嘟，我先叫了、啊。这个线，有一点难。哪一个？哇，那么惨。这个吗？那。哦，你说那个、哦。对啊。这个你叫茉莉啊！你叫茉莉啊！你叫茉莉啊！哎，分球勇者这个脚带上去吧。我来。哪？这一根啊，上面那一根拉到、嗯。哦，真的，有一步。要叫茉莉来，抓一步。还捡一页。这个你要不要去那里看看？那里有亮亮。好，等我这个送完。下，我看到，我看到了，哪里？在那边，就是那个边吗？那边，好，对，那边。哦，太标不到。下面，上面，巧克力那里，巧克力那里。我那我分，左上角，左上角。那我可以 ，I can do this。哦。有你有用，你有用，你很棒。我那边还有一朵花啊！不枉费刚刚有救你。我这可以直接。哇，你这样从69名变成68名，你会不会难过啊？不行啊，我一定要六，我一定要69。对啊。哎，自爆花。碰到自爆花，小心，它会爆炸。好，这边有两，虽然是我碰的，就是你啊。很多小只的、哦。嗯。花花，我这里就一朵，所以还缺两朵、三朵，还缺一。这里一朵。显示，这里一朵，那就繁星一朵嘛。你回头，你没有，没有，杰瑞回头，对。哦，看到，有 ，OK， 那有了，都有了吗？嗯，杰瑞几朵？这边一朵，马小瑞第四朵，没有，我一朵啊，我一朵，一朵。杰瑞，你的另外一面也一朵。好，你看呢？哎呦，那就够了。这里回去，
你刚刚看那朵还在吗？还是我在这边？还在，还在，还在。我不要，我不要。好，那我。哦、好 ，OK。我痛。痛。对。嗯。痛。太早跳了。喂，这边有，这边三朵了，这样可以了。所以够了吧？可。Well done。好，那我直接按喽。按。哦。接下来还要修理。修理发电机。哇，玻璃。那个小哥，你那个我这边有消团，你看能不能架一个？这边你有看到？架什么？哦。哇，好猛、哦。没问题啊。哦、oh. I'm just a little droid. 修理修理修理有敲敲敲敲敲有抓抓听到蚊子的声音臭抓抓好，各位，你有什么想法？哇！我想把自己埋起来，被刷爆。被围攻。哦，那边超多哎、欸！哎、欸，有一个老大，有一个老大，有一个老大。埋，哎，把自己埋起来了，拔挖开，拔挖开，来了，哎，你知道我现在是那个旁观者模式，哇，你是这是透视啊？旁观者碰到那个物体里不就可以透视吗？嗯，对，我现在就是那个状态 ，OK， 直接透视看你们，加油，拔挖开，拔挖开，他过太爽了。哎，一直飞走。Over， 让你参与游戏一点嘛，对不对？啊，不然观众会说。哎，我被抓抓了，马上被抓到。还有另外一只，还有一只哦。开了，开了，开了，要战斗了。还想混分啊？直接混分。好了，有了。下一个在哪？哎、欸，真的开了，真的开了，可恶！我刚刚还想说小蜘蛛没咬我，以为没事。我的哨塔有帮忙哦。可以，可以，可以。哦呦！那精彩重播都是哨塔的视角。托比昂哦。都是托比昂啊。啊，躲在哪？他们有正确，不要再咬我了，臭蜘蛛！你已经直接被咬死了、啊。敲敲打打，敲打打，敲敲打打。为什么要打我？然后打你，你敲敲打打打打敲敲，敲打，敲打。哦，我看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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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怎么样？你马在挖？进得来吗？进来吗？哦哦哦哦哦哦！有有有，填满了，填满了。不找的这样有没有？哎、欸，为什么你们？有，我还在，我还在范围内。那你有旁观者吗？没有。哦，我被多几了。那我跟杰瑞被。哎、欸，有了。哇，还是我没有。哎、欸，没有，我们四个都在啊，充能进度是满的。妈妈，阿姨两个在混分啊。我的哨塔有在外面啊，我的绳子有在外面啊。
整日在赚助攻。宝宝，我们被困住了，宝宝。宝宝救我们！好，好可怜。哎，我把你们救出来了。没事，我保护你们。哦，旁观者模式，旁观者模式。哇，欸，右边超多蜘蛛的。有我看到太扯了，菲瑞很帅气。杰瑞你好棒哦，很可怕，很多哎。还要等呢，欸？你现在挖开吗？还要等不是吗？啊，那真的，我们在这边等啊。对啊，我们听波波的话。你要想，这里都可以干嘛？过来过去，他是丛林泰山。丛林泰山，啊，我没办法，啊。我是隔壁，哦，外面好恐怖，哦，我的天啊！外面好吵，啊，全部都是手柄，欸。我们靠那个就好啦，靠小。哎，欸，我们好恐怖啊！加油！他们都看你们呢，欸。史蒂夫加油！哇，外面喷得很开心，嗯，我们在里面很开心啊，我们三个人在这里很挤，很舒服。杰瑞要死了，欸，我瞧一下位置，就有那个旁观者模式了。我看到你的史蒂夫很努力，史蒂夫加油，加油！可以的，加油！杰瑞。没事，泰山，对，你做得到，最棒，我们都相信你，可以挖出去了，可以挖出去了，结果我还被困住，哎呦，走了，冲啊！在哪？在哪？不是，你听我解释，听你解释。你问在哪？我开枪指引你有没有？因为很暗，开枪会怎样？会有火花。好，对，但我没想到我的枪那么的大。哇，大枪枪，对，直接大枪枪，直接让你受不了了。主角，你看巧克力，真是棒！哎，说你很棒，我养这只猫在干嘛？哦，波波，你看我们钱变少了。哦，对不起，没关系，可以同时哎。说刚刚那个吗？对，你看那真的，欸。我刚才想说是看错，喔。哇什么东西？可以同时在二段啊，互相爬对方。我刚才想说，哎，好跳高，哎，是能不能三个有办法连续？来来来，那到这个宽一点啊，宽一点，宽，走三，这里比较高，这里比较高，这里，啊，这里，一二三。你那边一二三什么？你那里有人吗？没有人，不好意思。哎呀，三，好像不行呢，欸。我刚好像有微微的跳起来，是吗？啊，有的也撞到的时候微微跳起来。刚刚就是变踩人，刚刚是那爬人呢，欸。互相推肩膀，爬，好像只能一次。嗯，是，哦，我跳很高。发现新玩法，真的，互相爬对方。哦哟，哦哦哦哦，不是把你踩死，糟糕，是刚好踩到吧？对，要踩到，就是我在爬上去的时候，然后说再踩一个人，再踩一个人。哎，好猛哦！哎呦，顶高高，顶高高，顶呱呱！哇哇哇！你顶到了，顶到了！啊！我去。喝一杯休息，好，好，喝一杯休息。
need to reboot my piping with some gut wrecker barkeep. 哎，原本有这个吗？哎，哦，没有。哎，这是什么？哦，已经有。快翻，快翻。曾经喝过。拍他，拍他。拍什么？拍他，拍他。啊，这是新的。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杰瑞，杰瑞，杰瑞。你不要动，杰瑞不要动，抬头，杰瑞抬头。我卡住了，抬头不要动。刚直接被卡住，喝酒喝酒，分场角度酒。哎呀，干杯！干杯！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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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去跑厕所了。不会，这一定好喝啊！啊！哦哦，要飞了是不是？直接醉到爆的那个。我看你们好晕，我肚子好痛。喝酒不开车，开车不喝酒，在此关心大家。嗯，领养代替购买。领养代替购买。再会啦，晚安晚安。大家晚安。晚安。离开，离开队伍。怎么这边会视讯直播？在干嘛？傻眼，他们在 L4D2， 然后几个人？二四六八十十二个人在玩 L4D2，有事吗？嗯，好，你离开，离开，离开。嗯，继续，然后你看，笑、哦。退出桌布室。好，那就问一下，没有吧？再看看。啊，没有玩了。哦，太扯了吧！干你娘，布嘛！哇，一进去就骂干你娘，好恐怖哦！你看那些人，会骂干你娘哎、欸，这是什么游戏？完了，没有游戏玩了。啊，还有个游戏可以玩，我换一下分类。等一下、哦，这个，然后不是啊，这件是我爸的吧？为什么手上会有水泥呀、啊？太扯了！安安，测试。我靠，不是的，开错地图。他还在哦，我没有忘记他哦。吼，嗯，字幕上传了哦，哪一个？我刚好看到你说什么又一个，不是又一个啊？你是上传哪一部？背面是上传乞丐那个，所以我们要审核了吗？那我挂在这边审核。嗯，去地狱好了，地狱比较好看。地狱。
我好像快可以把这边神怪压制完了哎、欸，就是其实不用特别去关掉这个了。音效好了，之前手键移除了，重新上传，怎么会是手键？天哪、啊！等一下哦。哎，可是我现在好像也不能用吧？我看一下，影片资讯一起用排程，我看一下哦。继续储存，没有，因为我现在这个是分身账号，所以分身账号我要换成本尊账号才可以，不是分身账号，直播记录的账号，所以现在要换成原本的账号。嗯，字幕嘛，草稿，社群，乞丐，审核，来吧，我们再来审核吧。你们要看吗？怎么又是 EH 啦？对，我就想当水果杀手、欸。到底这是什么邪教啦 ？EH 教杀手哎、欸，专门杀那个水果的。杀水果不是开水果摊的。努力写作业，加油啊！哦，又是牛奶上的哦。我其实目前还没想到价钱呢。您的意下如何？香香的。不知道哎。怎么又是 A 啦吼？气死！好像也可以不用改，感觉这就是个特色吧。哎。没闻过啦。不要描述，不要描述看。我在泱泱家后面，我在用火把。走出来看哈基在烧，在干嘛？你就没事。为什么在前面种西瓜？应该是啊，这个是就没事。就没事。就没事。为什么在前面种西瓜？什么西？什么邪？什么神教？是邪教？要有一些种子啊。因为我要那个西瓜。你要那个西瓜？等一下，这边太短了，这个可以长一点点，因为我讲话后面没有人接，可以长一点点。那个西瓜，有没有？你要那个西瓜？我要。这边太短了，这边。你要这样子。你要那个西瓜？我要西瓜。月，我来了。我有念回复药水。他不是夜来的，是云月我来了。你听好。月，我来了。有没有？我要西瓜。月，我来了。他说：“云月，我来了。”月，我来了。我有念回复药水在。云月，我来了。啊，这个夜就不是 EH。云月，我来了。再往前一点点。好，这样子。西瓜，我要西瓜。月，我来了。我有念回复药水在喝啊。好，产汁。没办法，他就只能用西瓜喝啊，不是吧？用西瓜什么贝贝吧？这个什么叫贝贝啊？我怎么啦？这样就好了嘛？干嘛贝贝？哦，难怪你们那时候是打贝贝是这个哦。我想说，我怎么会讲贝贝？用西瓜汁吗？用西瓜讲的西瓜汁吗？回血吗？西瓜讲的西瓜汁。用西瓜讲的西瓜汁吗？来，这个是用西瓜，你们这边应该听不清楚吧？他是说搅成西瓜汁吗？再听一次哦，有没有很像？预备，用西瓜讲的西瓜汁吗？你们听不出来吧？西瓜，再听一次，再大声一点，
用西瓜讲的西瓜汁吗？回血吗？对啊，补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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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来做搬砖了啊。他想要跟他爸妈在一起。酱油，你先运，你先运。没有没有，这是他想要跟他爸妈在一起。想要跟他爸妈在一起。你没有没有没有，你听好哦，再听一次哦。他想要跟他爸妈在一起。酱油，你先运，你。他想要跟爸妈在一起。他想要跟他爸妈在一起。酱油，你先运。爸妈在哦，知道啊，对啊，有时候我真的也是不知道酱油有时候讲什么。他想要跟他爸酱油，你先运，你先运。然后这个可以这样上，这个嘛，这样子，然后这个往前拉，然后这边这样子上。这样子，他想要跟他爸酱油，你先运，你先运，没有没有没有，这样子，这样上，这样上还，这样上还可以。他想要跟他爸，再长一点点。他想要跟他爸酱油，你先运，你先运运运运，第一批过来，我看一下能不能上。我来了，我来了。对啊，其实可以这样子嘛，这样就好看多了。那像这个也可以这样子复制。然后第二段这边，然后的下一段，这样子，这样子，看好，能不能上？啊，我来了，我来了。有没有这样子？到啦。哦，后面你有哦，哦，可以可以。到啦，现在不是你的回合。来。到啦，现在。那个谁，娜娜有解释说，他们听不懂台语的，可以这样子，走啦。因为我们好像这一步开始就是台语太多了，然后娜娜他们看不懂。那不是你的回合，我的回合，回合然后就唱歌了。我的回合，我的回合。热火门联网啊，好吧，我们就啊，热火门联网啊，哦，热火门联网啊。他说只有活塞可以往上，怎么我哪知道？他是说。只有活塞可以往上，厉害吧？热火门联网啊！好吧，我们有没有？只有活塞可以往上，来再听一次哦。好吧，我们就热火门联网啊！好吧，我们就开路开一条。等，你们是赢什么？然后后面就交给杯面了，有一段台语，哪一段啊？我找找看啊。熊猫，熊猫不会跟着我们啊，他刚刚用竹子赢了。可是你们要想办法从地狱走回来会比较快。对啊，没关系啊，反正就是你们帮我上字幕啊，我再审核，这样子也比较快，因为太多东西要打，你们帮我上一上啊，我只是就是像老师改作业这样子而已。就是坐船啊，好像还有一个四火山，哪一个啊？哪这边吗？只有火山可以往上啊。那火山开出去啊？好吧，我们就开路开一条。在哭完了。那你们考谁的考是吗？是赢什么？熊猫，熊猫不会跟着我们啊！他刚用我本来要把那个喜列烤那个剪成音效包，可是音效刚好音效包有我那个刚好在开箱子，所以我有时候很讨厌我在做事情的时候，他们讲一些很好笑的话，那害我不能剪音效包。朱志颖了，可是你们要想办法从地狱走回来会比较快。对啊，可是我怕小哎、欸、小生安安吗？你叫小生吗？地狱会死？会不会死翹翹？不会啦，不会啦，不会吗？这边像这边，你不觉得这边字太少很卡吗？像这样子跑，所以就可以啊。我你说后面有那个，就后面再讲、啊。不会啦，不会吗？就这样啊，不会啦。啊，不会啦，不会吗？好了，那我不会啦，不会吗？这样子，这样子，
不会啦。会吗？好了，那我。不会啦。会吗？等一下哦，再过来一点点。再过来一点点，这样子。不会啦。会吗？好了，那我试试。顶多毛烧焦变成棕。好了，那我试试。顶多毛烧焦变成棕熊啊。天哪！我用地狱门，那这样把我打死，我回去拿东西。为什么要死 ？TP 回来啊！啊，对哈，没关系啊。来讲，为什么亲手杀了我的师傅？好爽哦！好爽哦！好开心呐！好好好，手感好，我等很久了。手感，你看他说真好吧？手感好，我等很对啊，真好。这手感真好，就在上西西之墓，没有嘛？这是观众帮我上的，然后我在帮他们改作业。好，我等很久了。这个手感听起来我觉得很好。还能有第二次吗？对呀，还能有第二次吗？啊，可能没办法。来教他们怎么唱西西之墓。对呀，还能有第二次吗？啊，可能没办法哦，排血，排血台。好，我不，好，蚊子晚安。没事，死掉而已。一直还没到你的回合吗？还没到你的回合。好，这个这个。顺便送你特产，这是名产。好。没问题，全部要收钱。我给他竹子啊，丝绸之处的产名产。那个，这是团团啃过的哦。你有打火机吗？有。什么都给小云啊。这个拿过来点。什么都给小云啊。哎，乞丐是我，你不可以这样，我才是乞丐哦。你要扮演好你的角色哦，乞丐是我。然后最好像是我下面有个留言，好像说什么潘金扮演乞丐好，真的好好出神入化还是什么的、哦，我就说没有，我就是乞丐啊。哦，没错，完全变了，你知道吗？谢谢你，阿布布布隆，阿什么阿布布布隆，你要像每次都讲不一样哦。对啊，因为我的咒语很多。我也要取名字。咻！哦，笑我进去了，我先进去探路，我去探路。哼！哇，加油！哇，你干嘛？加油！不能叫吗？哦，我看到了，我看到了，我看到了。不要！团团，你是被他吓到的吗？被霸占了。什么东西？做三烧？怎么了？我的船被僵尸霸占了。他竟然刚边跑边跳，被库工吓到。你说外面吗？对。哎、欸，真的越上越好了，几乎都不用改了哎、欸。外面吗？对。这边。哦，这里。你说外面吗？对。赖品杰安安，背面好多，我觉得加言文字比较有亲切感，因为我以前也喜欢加你，我以前不是字幕都是上那个嘛，字幕再加我画的贴图，我觉得那个上上去比较有亲切感，可是后面加那些图啊，加一些字那些上去之后。会增加你有影片输出时间，而且你越后面会越卡，越上字幕那些图片会越来越卡。我后面可能就是打一段字，都好像快宕机，我整个都吓到。盐，对哦，爱我的吗？爱、欸、我的吗？哎哎哎哎！元帅，元帅大人！哎，元帅大人！
啊，他说元仔。哎哎哎，元仔。他说元仔，元仔就是我们这边的熊猫，有一个叫团团跟圆圆嘛，真的还叫元仔。咦呀，叫咦呀，元仔。元仔妈妈。啊。啊。自己的熊猫都快死了，还那么淡定，我觉得最冲击的是这个画面。啊啊！那、啊、这是团团啊，这不是我啦，这是团团。啊啊！然后要灭团了，我来了，元仔！我知道什么叫灭团。好，要灭团了！我来了，元仔！我哎、欸，其实这可以不用了啊，这样子。我来了，元仔！我这元仔，我知道什么叫灭团了。继续灭团！熊猫团团猪，怎么了？所以元仔嘞？元仔冲进去了！元仔跑到地狱里了！元仔跑了！这画面真的很好笑，因为以前我在跟哈基他们玩的时候嘛，就说有那个冲装系统的那个那时候的生存，那时候就是我们有一只牛，它直接走去地狱了，然后那只牛已经命过名，它叫阿摩，然后我就说阿摩在地狱。然后就哦，元仔跑到地狱里了，我先走一步。这个楼到底是什么鬼字啊？一个口部，然后一个草字头，哎，先走，我先走一步了。先走一步了，一步了，先走一步了，先走喽。先走一步了。乖一点点，好。先走一步了，走了。先走了，先走了，先走了。等一下。对啊，是个罗啊。好了，先走了。等一下，好冲！元仔，好冲击哦！好冲击哦，怎么办？好冲击哦，怎么办？我抓到他了！你抓到他就好。你抓到他就好。看一下，我可以这样子上。哇！哇！我先走一步，我先走一步，出发！我先走了，我先走。看我审核很好看，没有我之前上那个剪片上字幕就是这样子。可是我就想说，因为靠背啊。
这里。哇，你抓到他就好。没有，因为那个 preview 啊 ，preview 的那个按出 auto 再加这个东西可以复制对话框框，所以我知道怎么加字上去啊。这边要怎么加字？按这个吗？哦，对耶。等一下、喔。哇，熊猫。他是说这么不听话的熊猫。团团，这么不听话的熊猫！哎呦，感谢简嘉诚的四颗星星。之前那个挨家挨户送面包，我看直播的时候以为是挨家挨户的送面包，什么鬼啊？挨家挨吗？我家我送的吗？不听话的熊猫！我跟你讲，听。哈哈哈哈哈！我先走一步了，出发！我先走了。啊！阿明威，我送回去都半剩半条，你知道吗？我也觉得他们的鞋很惨，丢治疗丢飞，惨丢治疗丢飞剑治疗啊！好可爱，他们吃竹子。欸、吃竹子好像会增加生那个吧，成长吧，还是什么的？有吗？哦、好像会，好像会。我给大只。有吗？哦、好像如果这真的太短的话，你就分两行吧。可以吗？看一下，拉过去，哦，拉不过去了。好的，有吗？哦、好像会，好像会。有吗？这样好的，有吗、哦？好像会，好像会。我给大只的吃，会不会回血啊、嗯？你们会不会运回来已经是第几代了啦？运回来。第几代了啦？运回来已经是第几代了啦？运回来，很伤心的。运回来。这运回来已经过了两代了。对啊，先把两只繁殖两只小的出来、欸，然后再把他们杀了。好，演员比较聪明，他不会卡门。假猴爸，假猴。好，这边是我来啊。假猴爸，假猴送是吃得饱，吃得爽。吃假猴爸，猴吃。因为吼其实很难讲，因为假吼爸我们这边是就是吃给他爽啊，如果真的是讲给他的假吼一霸，吃给爽吃给饱啊，好了，翻吃给他爽，吃假吼爸，假吼爸。假猴送，好，下面吃给他饱，吃给他爽，这样有吧？那看得懂了吧？我怎么打齿啊？吃。这样，假好胖，假好瘦，假好霸，假好送啊！来听一次哦，假好霸，假好送。爸在干嘛？不是假好霸，假好送，不知道在干嘛。然后这里，你干嘛？啊，拿到了！你干嘛啦？好送！送！你干嘛？
小雨你家。小雨小雨你家有线吗？没关系，我们用叠的，我们用叠的。有箱子里面。我们用叠的，我们用叠的。用叠的。有箱子里面。杂物。那个怪物杂物的那个。啊，腐肉牌子的那个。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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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怎么又变这个？它既有线吗？欸、因为我要做弓箭，所以我一定要繁星，你要几条？我这边有两组多。哦，你两组多？哎、欸，好啊，我看一下甲、喔。我想说，就用大家比较熟的字啊。看一下、喔，甲在这里。甲，好。不是无视啊，有时候很认真上哦，就会这样子啊。线吗？哎、欸，繁星你要几条？我这边有两组多。哦，你两组多？哦，你跑去打那个、哦？那我要。哦，你两组多？哦，你跑去打那个、哦？那我要一组。啊。那我要一组。啊。哇，这好像乞丐哦。要一组，好好 ，OK，OK，、okay, okay、还好，当时选对职业了，扮演的真好。一组，好好 ，OK，OK，、okay, okay、我用木囊跟你换，是又回溯了一下。我原本开玩笑说木囊，他说不要，我说好，没关系。我用木囊跟你换，他竟然回我说好，我很傻眼。墨囊你也要？你乞丐哟、哦！兄弟，我用墨囊跟你换。是又回溯了一下，好像有一点点。可以啊，可以啊，还真的、哦，你要？回溯怎么开？哦，因为我想说，又现在他只是收集者啦。哦，是这个者啦。那时候我也听半天是什么者，是收集者，不是者，是这个者。反正只是收集用 的意思啦，收集着啦。他也不知道他要干嘛，顶多做钓竿吧。还是有好一点的钓竿可以给我。没，我有用到一半的钓竿，要吗？然后强一点的钓竿。我是无赖的乞丐。因为我要偷拿一点鹅卵石，那我拿石头来。好的。好。哇，你这个老鹰你。石头啦，好的。好，哇，你这个老鹰，你烤那么多马铃薯哦、喔？没有老鹰，那个是那个是哈记给我的哦，他说都没有毒马铃薯啊，这些马铃薯哦，哦，这样子哦，这样子哦，这样子哦，没有错啦。你不要砍到你后面的哦，他会全家大小来揍我们。好好好，我好想看哦，我去摸一下。我好想看哦。我好想看哦，我去摸一下。赶快降，我们赶快运，赶快运！我听到可怕的声音了。我来。是不睡觉？有声音吗？不是，是银妖影啊！哦不，快点！有变？怎么会？有变？怎么会有他们的孩子啊？不要理他们，不要理他们。要变棕熊喽！哦，要变色维的了，色维的，要变色维的了，要变色维的了，色维的，
射回他，射回他。射回他，射回他，射回他。到底有没有拉了？射回他，他们太，他们太棒了！真的假的？你这字太短了，人家也来不及看呢、啊。真的假的？两边是不是没对？两边是不是没对到？这边是在这里。你又死了。那个的奖励很优渥嘛？我好奇怪，我帮我帮我看一下，感觉好难哦。不要哭啦、啊。哭出，你敲到鼻子哦，只叫只要从计算，哎，呜呜呜，天亮了，有人快疯了，有人快疯了，好开心哦，他走了，他走了，你要一，你在哪？你要一，你要一，等一下，我们这里有两只哦，我们这边有两只帮我们啦、啊。你是晚上打苦力怕，早上打优异哦。对，没有哎，哈基你来我们这啦。没有哎，没有哎，哈基你来我们这啦，我们这里一堆优异啊，顺便解任务好了啦，顺便解任务。任务好充实。那也不皮啊，那不行啊。可是指这边都没有，都听不懂对不对？来来来来来。哎、欸，这要怎么加、啊？哎、欸，哎、欸，我要怎么加字幕上去？好，这里啊，白痴哦、喔，这里。那也无去啊，那也无去啊。哈基。奈诶，莫 key， 奈莫 key 啊，奈莫 key 啊，好，下面挂号，怎么会不见呢、啊？那无声，然后奈无声。哈基，奈摩虾，因为这不也不是虾的音，是虾，有安跟阿的音，虾，刮虾的虾，怎么没声音？啊！怎么没声音？那没声啊，没声啊，没声啊，嗯，雨月，没声啊。这样可以吧？看不懂的应该还 OK 吧？我是啊，是考。来来来，是在考啊！是。在哭哦，是考
先烤。真的很少听到哈基会讲这种话、欸。先烤。应该是好。哦，我觉得好。那哈基偶尔才会讲出这种话。哇哇哇！哇，好快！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快的，是不是？哎，等下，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是不是？哦，他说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是不是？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派。凶。好，这样子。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是不是？八八呢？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是不是？八八呢？还是派改在后面这个啊？这就删掉，改在这里。凶，这样子。好，就这样子了。现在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是不是？八八呢？这么派的是不是？八八。都可以直接这么派的。八八呢？嗨，熊八八呢？嗨，嗨，对啊，哈基在找，哈基在找。哎、欸，哈基是那个帮忙把我们射那个 EOE 的猎人。哎、欸，哈基是那个。帮忙把我们射那个 EOE 的猎人，酷来射猎，酷来。酷来射猎人的，对，酷来射 EOE 的，不对啦，酷来射 EOE 的猎人，酷来射。射猎人，射猎人，射猎人，猎人，我靠！哇哦！猎人，猎人，我靠！猎人，猎人。哇哦！人家别人有哥布林杀，人家别哦，他说人家别人有哥布林杀手，人家别人有哥布林杀手，他既是你有你杀手，你有你杀手是吧？你有你杀手。你要你杀手，他既是你要你杀手，你要你杀手是吧？没有，他叫水母杀手，这样听起来比较好听。水母杀手，对，我就想当水果杀手，哎，专门杀那个水果的。杀水果不是开？杀水果。哦，杀水果不是开水果摊的。照画面是故意
就一半吗？不是啊，不是啊，那是因为来，是因为那时候看首播啊，都会这样子看。我先前面点个影片哦。是你带到悬崖边，我在悬崖边点。就是这样子，这个画面是刚好是那个首播的画面。我啊，我又懒得调啊，然后这个所以画面会变成这样子，所以应该没差吧？而且我看一下哦。而且其实也差不多啊，就只是一小块而已啊。讲吗？阿基这里又有了。阿基。啊。阿基。啊。啊。啊。阿基。对不起他，我在维护。对不起他，我在维护这个世界活法。吓死了。世界火把，我说世界火把，火把，吓死了，吓死了，紫水母杀手来了，在哪？我的工作，你在送面包是不是？对啊，我想要送面包。要不要买面包？哎、啊，那我可以。不是啊，这个不是刚睡醒的语气啦，是那什么讲讲喜憨儿，好像又有点不好。哎、欸，喜憨儿比较好听，那叫什么？小天使吗？这样打好像不是很好哎、欸，天哪、啊，喜憨儿有什么好听的讲法、啊？因为我要讲话，要故意这样子。嗯、啊。耍憨的语气不是，其实那时候其实有点不尊重呢。他只是讲话都是这样子啊。不行啊，或是这样子，这样就好了。要不要买？白痴哦、喔，这是我讲的啦。这是我的声音啦。要不要买面包？啊，那我可以。你听好，要不要买面包？你听好。要不要买面包？啊，那我可以。就这样。要不要买面包？你怎么会听不出来啊？天哪！送面包，要不要买面包？哎、啊，那我可以。我刚刚在想小天使啊。好啦，小天使口气。小天使口气。那我可以选择不要收吗？哎、啊，我那。这里，
要不要买面包？啊，我那我可以选择不要收吗？我可以不要吗？收一下啦，拜托，不要我，快哭了，不要我，杰克要哭了，杰克要哭了，你走开，杰克哭，不要我，拜托了，啊，拜托，不要我。我真的听不到他讲什么，杰克。快哭了。他快哭了啦，不要不收啦，你要哭了吗？不要不收啦。不要不收啦！你要哭了吗？不要不收啦！你要哭了吗？了你哭的话，我可能考虑一下。坏团团是笑神。那什么？奶油。哦。全部都奶油。好。你要哭了吗？没有，你哭的话，我可能考虑一下。你哭的话，我可能考虑一下。考虑一下。考虑一下而已。哇。哎，那个杰克，我有怀疑你，我有点怀。还给你后面加个喵，你要不？那我拿给的时候再喵好不好？你后面是不是越删越懒了？那个字都不对，又不对了。你看，前面才夸奖，后面就那，还是也改团团是笑声。看一下，团团是笑声，团团是笑声，团团是笑声。那我拿给的时候再瞄好不好？拿给你的时候，拿给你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字真的连在一起，真的不好听清楚啊！你再听一次哦。给的时候再瞄，有没有的时候？我拿给的时候再瞄好不好？好，哇塞！可以。哇塞！天啊，杰哥，杰哥的我必须这样。我动到了八七。天啊，杰哥，杰哥的我必须这样。出卖色相。为了五斗米折腰的概念吗？完了，车轮饼全部都是奶油口味。前面有，刚刚还在炸我。炸你？对呀、啊，都开心瓜哎。开心。为什么会打成情花开啦、啊？这什么东西啊？开心瓜是坏心肝。我这样，我都怀疑他拍心瓜。怎么会是情花开啦？你怎么联想过去的啦？对呀、啊，是啊，都开心瓜瓜哎，来哦，大你，对呀、啊，是啊，都开心瓜，都不是怀疑啦，五告好，嗯，应该是拍心瓜而已吧？对呀、啊，是啊，都开心哦，五告拍心瓜啊，这要全部重打来。五告
哦，这个无好无告拍心拍心瓜，真的是找不到瓜心拍心拍心瓜好了，拍心西瓜不是啊，有够坏心肝，这样子，这个啦，你再听一次哦。对呀、啊，是啊，都拍心瓜哎、欸。什么诬告拍心瓜？总是怀疑情花开啊！你们怎么听到的啦？不是啦，不是啦，拍心瓜，拍心啊，拍心瓜。我那时候没有想到是有什么用啊。拍心瓜。坏心肝，拍西瓜哪里啊？母汤你们就懂了吧？母汤这个不用翻了吧？母汤哦。不行哦。酱油啊，这里这样子，然后母汤哦，母汤，好，这里母汤，酱油不是真的，挑西瓜真的要拍，你拍下去会有那种砰砰砰有水声的那种才会好吃，水才多。你拍下去是砰砰砰那种，就是里面空气很多。不是我啦。所以那时候去超市工作的时候，那时候一大堆大妈那边狂拍又不买，所以让我觉得很烦。不是我啦，那不是我杀的，不是我杀的哦。到底是白痴？你知道，所以我每次我自己在后置影片的时候，有时候真是笑得跟小孩子一样，就在荧幕前面是狂笑，要再笑一次，然后自己再看重复在那个检查的时候再笑一次，然后首播的时候就再笑一次，所以我才会说有时候我自己后置很开心，那只是有时候观看率真的是不是很高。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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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很有礼貌哦。开车分，谁想开车啦？哦，这边是我家的车身。开车分，谁想开车啦？那个车速听起来有150，你就知道，然后这人又知道，不是？有时候可能你改管那个管子比较大声而已。有很多那种时速只有七八十的，啊，那样子而已啊。哇，听得出来啊？不是，这只是引擎声比较大而已，怎么听得出车速啊？对。让图啊。听得懂车速啊？对。引擎声。误过去的吗？那什么鼻子误过去？有时候看你们反应真的很可爱。玩笑。这是引擎声。误过去。不是咻，应该是咻过，是不是咻？去什么？过去什么？铃声。过去什么？
阿比不动。你看，这其实我在考虑把那个把这个音效包拿掉，因为有我有挖石头声音嘛，你在听哦，有没有？所以我在考虑要不要拔掉音效包，那个啦。好，杯面你要是中文还是英文？杯面在吗？没有沉迷了啦，已经上完了啦，而且十一点了。我就想当水果杀手，哎，杀水果。嗯，西西字幕，西西字幕。我有一个可以上帮上字帮字幕上色的程式啊，你有一个，那是什么东西？你是说 CC 字幕上色哦，有这东西哦？啊，如果你们用的话，你们用的话啊，我改的话也会有颜色吗？北面你这边要中文还是英文？就是上字幕的啊，那 CC 字幕。随便都行啊，你就叫这个名字中文吧。好，这个可是我全部复制起来这样子。改了就没了，那应该不用了，就普通的吧，没关系，没关系，先这样子。我现在真的不能做太多事情，不然我现在真的工作量会太大，会爆炸。哇，没想到改个西西十分钟，西西字幕改了一个小时，哎，你看，想说前面还好好的，怎么后面开始全部开始改起来了？没办法，这一集台语太多了。其实好像真的开台改新，我就想当水果杀手，专门杀那个水果的。杀水果不是开水果摊的吗？看一下，给我日文。我其实目前还没想到价钱。你看看，您的意下如何？香香的，对不对？没有，你们就来翻译嘛，你们反正你们翻译。像我那时候不是说哪个像这边好了，我不是说字幕其实可以加，因为这个字幕不一定会翻，可以变成这样子。盖是我，你不可以这样，我才是乞丐哦、喔。你要扮演好你的角色哦、喔，乞丐是我、喔。有没有？有没有？我觉得很帅，所以我才会说你们那些只要我成，所以很多像鱼竿的歌词还是什么，我想说奇怪，这西西字幕都一模一样，直接放上去而已啊。然后就是有一次，我就调了这个东西，我就看了其他的东西，然后想哇，可以这样子哦，难怪那时候会开始用翻译这样子，懂吗？所以才会说你们那些如果字已经有的话，你们再翻，像这个，完全变了，你知道吗？这什么字啦？阿比不动，啊什么阿比不动？要像每次都讲的不一样哦。对啊，因为我的做有没有？所以有些。国外的人可能看不懂，他们可以靠西西字幕来那个，懂哈？所以，有阵子才会聘请一些专门上西西字幕的啊，所以我才会说，我想要给，不过给你们钱，你们就不能让我纠正太多啊，对不对？啊，就大概这样讲西西字幕的重要性。希腊文，我看一下有什么。翻译自动翻译还有什么文可以玩？我印尼文，印尼文不还好。自动翻译不是啊，都快伊布文，还有什么英文 ？Yes。哦、我也要取名字。咻！哦、我进去了，我先去探路。呵，
你们不能有哇你们怎么不能叫吗哦我看到了我看到了 I see 不要团团你是被他吓到的吗什么东西什么不用钱但尽量检查好再给你审核吧是还可以啦好就跟你说 CC 字幕就是这么重要对啊因为 Amigo 这种东西如果你是插上那种有颜色的像我这样的后置的全字幕啊真的会比较累啦因为首先你要先吸颜色然后再打那个人讲的什么然后我们再一块一块拉上去这过程比如说可能哈基讲一句话我讲一句话好了这过程我上一个字幕可能只有三秒钟而已我可能就要上一分钟打字吸颜色然后拉位置拉大小因为有这台电脑好像开始不太行了就跑得有点慢了怎么有猪人小猪猪你们怎么在这边选项音乐为什么你们看不到那边的海龟蛋吗不对啊怎么会这样子请问你们这两只猪有什么毛病呢等你会考完不用啦我觉得现在上字幕的人很多了射哪里啊？射到这里。咻，咻。好的。怎么根本没有东西掉下来？为什么？哦，出问题了。哦，难怪没东西掉下来，效率太好了啦！傻眼，效率太好了啦！小子，我都没有腐肉。等一下哦，这里。那其实我这个经验不是经验塔，这个猪人塔有点效率过头了，而且所以我这个分类机这边有点，懂吗？这其实有点效率过头，不然就是我这个，所以我那时候才需要史莱姆粘液，而且我这边其实盖太低了，想说算了，就手动扔吧，其实没差，要不然这边其实，那时候有人是这样子啊，就这样喷出去的嘛，因为这射的比传的还快。所以其实可以放在上面，然后用射的方式，然后下面放玻璃，然后用玻璃的方法用自动分类机。啊，现在这边是靠漏斗，只是从用漏斗改成玻璃射出去，让它自动分类，这样会比较快。你来帮忙，你要好好帮忙只要错字打屁股好多、靠，懒得分等一下。好，我们弄完这个就关台吧。嘿，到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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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夫复何求？我们挂一个小时就这么多了，好恐怖哦！
好好，现实有这么多钱就好了。哎，看这个不能乱拉，这如果全拉下来的话会完蛋。好。这里。而且上面如果有小猪人，表示是我这个盖太低了，因为小猪人没有一次摔死，没有摔死。其实也还好啦，因为你盖太高的话，视野距离一条高，欸，也不用，欸，我人往上调就好了，我人往上，我就是挂网区再往上就好了，没有啊，那个错字还好，就是会有那种听错啊，难免都不会啊，像台语你们不会啊，就我来嘛，不然就。应该把这个金砖移到最后一箱。清光光了，好，都先放这一次 OK。我希望可以帮忙，就不知道，你也可以上以前的啊，不只是那个轻松生存，虽然现在比较流行的是轻松生存啊。好了，那今天就开到这里啦。啊，那个中介的要再等几天，因为他还没满一个礼拜，不然我今天就是上中，本来要上中介的啦。那个黑曜石法师，好啦，那就先到这边啦，感谢今天收看，好丑，感谢今天收看啦，如果喜欢影片帮我点个喜欢，想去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我是樊金，我们下次见，拜拜，好啦，拜拜，大家晚安喽。